大家好，我刚从西安回来，这次回到家乡西安，原来只是打算去小时候熟悉的2条老街随便走走。在那么一瞬间啊，我觉得自己好像穿越回了小时候。我在那个熟悉的街道上，仿佛看到过去的自己，那个背着沉重书包很安静很瘦的小女孩，一个人慢慢走在上学的路上。我突然有种感觉啊，想冲过去抱抱过去的自己，替她分担一点点成长的辛苦。也许啊，人到了这个年龄才会明白，真正让我们放不下的从来不是什么街道物质，而是那个曾经拼命努力长大的自己。好，再说回那2条在西安很老的街道，一条很文雅，一条很热闹。一条老街的名字叫做书院门，而另外一条我去的老街是西安西仓的花鸟鱼虫市场。这2个地方气质完全不同，一个非常的高雅文雅安静，另外一个又特别的热闹，特别的接地气。但是它们都是我曾经成长过的地方，这些都是真实的西安的一部分。在西安街头散步的时候，我这一次发现西安街头的老外比以前明显多了，有年轻的背包客，有情侣，也有很多自己慢慢旅行的外国人。虽然大型旅行团好像还没有10多年前那么多，但街上背包客自由行的人真的多了不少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好的现象，因为国内真正吸引人的地方并不只是高楼大厦，并不只是美食，而是大家都在寻找那种传统文化和现代生活交织在一起的感觉。特别是像西安，我经常把它叫做长安这样的古都，在这里你能看到大家喝咖啡拍照片，穿着唐服汉服。另一面呢，你又能看到老先生们在现场写字画扇面，这些古老和现代混在一起的感觉其实特别的迷人。这也是我喜欢旅行，最喜欢找当地古老小街道的重要动力。先说说西安的书院门吧。书院门是西安非常有代表性的一条老街，你一听名字就知道这里卖的基本上都是琴棋书画等等的用品，毛笔、字画、扇面、印章、古玩、小摆件，整个街道都有一种古典中国文化气息。我这次啊也买了很多练习毛笔字的各种的毛笔和工具，因为我还算是初学者吧，所以买的毛笔呢都不贵。我还买了那种可以反复写的仿宣纸，写完之后这个水干了还能继续练习，特别适合像我这种刚开始练字的人。平常我也喜欢抄一抄心经，让自己的心更加安静下来。书院门其实最吸引我的，其实啊并不是买东西，而是它的整个气场，整个那种迷人的文化气息。人在里边慢慢走着，东看西看，你啊会突然的安静下来，会觉得原来中国传统文化真的很美，那么的悠久，
这种美又是如此独特。你看啊，在路边有很多老艺术家，他就在店里、在街边现场的作画、写字。这时候你就会知道，中国的传统文化从来都没有消失过，他们一直还鲜活地存在着。只是这个时代啊，太快了，很多人已经很少能够停下来认真地欣赏它们。但是我相信啊，这些东西一定会好好的保存下去，发扬光大，因为它有自己存在的珍贵的价值。在书院门上东张西望的时候，我还看到了大书法家于右任的过去住过的大宅子。曾经在香港的一间拍卖会上看到过于右任先生的墨宝。不知道现在在全球经济不太景气的情况下，他现在的字画的价格会不会受到很大的影响？但伟大的艺术品一定能够经受住时代的考验，展现其自我价值。第二天呢，我又去到了我小时候非常喜欢去的那条老街西仓。在西仓那种感觉和书院门完全不同，这边啊特别的市井气，特别的有烟火气。它跟我小时候记忆里的样子差别并不是很大。西仓这个花鸟鱼虫市场每星期只开2天，目前是星期天和星期四。它的入口啊，那条街道叫许氏庙街，应该就是步行街，汽车不能够开进去。里边有各种各样的花鸟鱼虫、盆景、瓷器、小玩意儿，小狗、小猫、小鸟、乌龟、小鱼等等。路边呀还一直有各种蝈蝈、各种鸟声。你在这里啊，真的就会觉得回到了大自然的那种生机勃勃，本来就应该是热热闹闹的那种场景。路上我在小店里买了2个自己很喜欢的小茶杯，你看，就是这种淡淡青色，模仿汝窑风格的小器皿，有一种雨过天晴云破处的感觉。2个加起来才10几块人民币，因为我呀就是一直喜欢这种淡淡青色。国内很多这种小摆件、小玩意儿，价格很便宜。喜欢淘宝的，喜欢买这些小东西的朋友们，不妨来西仓好好找找你的心爱的宝贝。当然啊，西仓这边也有很多小古董，真真假假，考验你的眼力。那里有很多石头，很多的玉石，也有很多真真假假的银元、银器。买一样小玩意儿回去啊，价格并不贵。我看中的一块漂亮的雨花石，价格是20元人民币。可以选的东西太多了，匆忙间我居然忘了回头去把它买回来，只好等下一次的旅行了。不过呢，在路边一间小店里，我没有想到我居然用30元人民币的价格买到了一件麻纱质地的夏季的小衬衫，是那种仿古的盘扣，我很喜欢，回头让大家看看它秀气的模样。不过说实话，西仓这次的探访让我觉得心情蛮复杂的，因为啊，是那些被售卖的小宠物、小动物，很多小猫小狗特别小，感觉才出生，可能没有几个星期，它们被关在笼子里，等待被人买走。我看到之后呢，
心里有点小难受吧。因为在美国，我知道很多人会去动物领养中心领养猫狗，很多普通人，比如我，会尽自己的能力去帮助这些小动物，给他们一个温暖的家。像我们家有一只苏卡达龟，2只猫，都是来自于动物领养中心。但是在西安，在西仓这样传统的市场上，这种生态目前存在的现象呢，还是小动物它不可能一下子像美国那样有宽大的生活空间，而且呢，宠物中心尽量呢给他们提供冷气、暖气。在这里，他们就是待在各种窄小的笼子里，脸上呢也比较的肮脏。我也知道很多事情不可能一下子改变，可能比起过去，他们的生活条件已经改善了很多。生活里我知道有很多好朋友，还有那些不认识的人都在尽量的帮助猫猫狗狗，给他们爱，给他们温暖的住处，给他们温暖的家。这些好人真棒，为你们点赞。现在呢，在西仓溜达，虽然很多老古董小玩意儿都让人觉得新奇和喜欢，但是对于这些被捆绑着的鸟类，还有那些处于在很小的空间里等待着被买走的小猫小狗啊，我在心中默默地盼望着这些小动物很快都能遇到善良的新主人，能够被温柔的对待，都能有一个温暖的归宿。其实走在这些老街上的时候，我心里也有一种比较复杂的感觉，因为这是我长大的地方。我16、17岁就离开了长安，去了北京上大学，后来又去了更远的地方。有人说时空其实是同时存在的，过去并没有真正消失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其实都是在同时存在的。有时候我会幻想，如果现在的我能够突然回到小时候，那么我一定会跑过去，抱住那个小小的自己，给他一个大大的拥抱。也许这就是生命的意义，这就是成长的代价。对了，在市场里，墙上呢也贴着很多的标语，大概意思就是呢，不允许交易，国家保护动物和珍稀鸟类等等。我也希望所有的卖家都能遵守这些规定，不要私下交易那些珍稀动物。因为一个城市真正的文明，其实也体现在对生命的尊重上。总的来说这2条老街我依然很喜欢。书院门让我感受到文化的优雅和传承，西仓让我看到最真实的人间烟火。但以后的旅行中我可能不太会经常去西仓了吧，因为那些被锁在笼子里等待出售的小动物们，小狗小猫，各种的小鸟们，让我心里还是有点难受。这可能就是要面对的生活本相吧，有温暖，有热闹，也有让人无奈的地方。所以这次回西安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这个城市依然很有生命力，古老、热闹、复杂又真实。下一期我将分享我在中原、河南都去了哪些精彩景点和我的所思所想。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，拜拜。